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冬天气温剧降，感冒发烧的人也是越来越多，不只是因为感冒引起的咳嗽，平时空气污染比较严重，对于咽喉和肺也是有一定伤害的。天气寒冷和寒热交替的时候，风寒就越容易入侵人体，引起咳嗽，初为刺激性干咳，以后就随着病变发展，支气管炎、内分泌物增多，转为带有痰声的咳嗽。还有很多人会流鼻涕和咳嗽，不止喉咙总有咳不完的痰。中医上讲，痰多生百病，痰在哪就生病。比如痰在肺则咳，在肾则冷，在肠则泻。痰作为人体的一种病理性产物，也是一种致癌物质。很多疑难杂症的根源都在于痰。那么痰多怎么办呢？今天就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化痰止咳效果特别好，吃一次咳嗽就停止啦，肺也干净啦，喉咙也清爽舒服啦。首先我们来准备3到5个的马蹄。现在冬天也是吃马蹄的季节，马蹄在我国多地均产，它的皮薄肉嫩，水分充足，清甜无渣，脆爽可口，既可以做菜也可以当水果吃。它的营养丰富，含有蛋白质、维生素 C， 还有钙、磷、铁、胡萝卜素等元素，有消热、解渴、整肠、通便、止咳、润肺、降血压等等的功效。马蹄它是属于寒性食物，具有凉血、解毒、利尿通便、祛湿化痰、消食除胀等等的功效，既可以生吃也可以熟吃。马蹄富含纤维素和柏奇因等活性物质，对于降低血压它有一定的特效，高血压患者可以适当的去食用。用马蹄加冰糖和蜂蜜一起煮水的话，它不仅口感好，而且对于呼吸道疾病食用马蹄水食疗效果非常的好。因为马蹄能够起到胸静止咳和清热化痰的作用，所以在咳嗽之后适当的吃一些马蹄水，有助于改善症状。马蹄清洗干净，把皮去除，然后切成小块就可以了。接着再准备1小根的胡萝卜，把胡萝卜切成薄片。胡萝卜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一种健康营养的蔬菜。胡萝卜具有很好的清热、解毒、健胃、消食、止咳、化痰、顺气、利便、利湿的功效。胡萝卜在日常生活中是我们经常吃，也很受老人和小孩的喜欢。它里面含有大量的水分、维生素和膳食纤维。经常吃胡萝卜可以补充人体必需的水分和微量元素。用胡萝卜煮水对于慢性咳嗽的人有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另外，胡萝卜中的胡萝卜素它可以缓解夜盲症，对视觉功能很有利。同时吃胡萝卜还可以提高身体免疫力，预防疾菌和病毒的侵入体内。临床上常用于治疗脾虚、食少、视物昏花等，还可以改善咳喘、咽喉肿痛等症状。所以我们在咳嗽的时候也可以选择用胡萝卜加冰糖煮水喝。接着再准备一个小橙子，先把橙子清洗干净。在中医理论的角度上，用橙子煮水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风热犯肺、痰热壅肺引起的咳嗽，既伴有咳嗽、咳黄痰以及发热的患者。橙子味酸，性质较为寒凉，因此具有清肺止咳的功效，同时胃酸也能够收敛止咳，因此在一定程度上它可以缓解肺热、咳嗽。那我们在煮橙子的时候可以添加一些冰糖、川贝，可以增强清肺止咳的效果。但是因为橙子性质比较寒凉，不建议过量食用，
以免造成脾胃损伤，从而出现腹胀、腹痛等症状。我们在煮橙子的时候，也可以适量的添加一些其他具有止咳化痰的效果。我们把橙子清洗干净，然后切开，把橙子的果肉给它取出来。特别是在冬天，如果橙子直接吃的话，它是有一定的凉性的，煮熟了吃会使得橙子变得性温，对于肠胃有一定的保护作用，尤其是肠胃不好的人群，吃橙子可以煮熟吃，能够起到很好的预防和改善便秘的作用。接着我们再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在碗锅里加入1小块的老冰糖。冰糖味甘性平，具有很好的润肺、止咳、清痰、去火的功效，可用于肺燥、咳嗽、干咳、无痰、疟痰带血等症状。另外，橙子加冰糖煮水喝。橙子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胡萝卜素等成分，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增强免疫力。冰糖能够滋补气血，可以安神助眠，特别是在寒冷的冬天，经常用橙子冰糖加马蹄这样煮水喝，不仅对我们的肺部有保养作用，而且冬天喝上一碗，从头暖到脚。加入适量的开水，先用大火煮开，然后转小火，给它慢煮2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！时间到后，打开盖子，就一股香橙的味道扑鼻而来。这个时候用筷子把橙子皮给它夹去，橙子皮煮过是不能吃的。这个新鲜的橙子皮含有大量的水分、糖分以及有机酸成分，用它煮水可以刺激消化液分泌，提高食欲，还可以润滑肠道、松软大便，促使肠道蠕动，有利于清肠通便，排除体内毒素。还能够软化和保护血管，促进血液循环，降低胆固醇和血脂。煮好之后，我们直接装入碗中，用马蹄、橙子、胡萝卜加冰糖一起煮，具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的效果。加入了陈皮，还可以理气健脾，可以燥湿化痰。尤其是在这冬天的季节，如果嗓子干多痰，经常嗓子不舒服，就可以煮来喝，可以很好的滋润我们的喉咙，补充水分，起到生津、润燥、清热、化痰的作用。喝起来酸酸甜甜，味道非常的赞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